泪流满面，不许哭，都给我开心起来，人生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儿，路是自己走出来的。所以不要做伤心的人，今天我们的目标就是嗨爆曼谷。然后呢，给大家准备了一些小惊喜，给点提示，抬头找找，抬头找找，低头搜搜。有惊喜，有惊喜，你问有没有？散落在你的座位上。刚刚游侠里面唱准备迎接我的凯旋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一直记得英雄本色里小马哥的那句台词，我等了三年就是要等个机会，我要争一口气。不是做给别人看，是做给自己看。字幕可以过了。所以这次久别重逢的见面，我只是希望在场所有的人都可以开心快乐，永远不要陷入到悲伤的情绪当中去，因为悲伤的情绪就像个漩涡，它会吞噬我们。不要流泪，我们开开心心的一起走下去不好吗？没有人会把你们的梦想拱手送给你们，所有的一切都是要靠自己去争取的。看了字幕，接下来这首歌是一首，先喝口水。喜欢听你说话，喜欢听你说话，我说甜。尽量说。接下来这首歌呢，是还没有新专辑、还没有上的一首歌。所有现场的朋友都是第一次听。是一首情歌。我一直觉得爱是生命当中永恒的主题啊。一段美好的感情会让两个人成熟，共同成长。就算有遗憾不得不分开的时候呢，就好好说再见。所以呢，大家，我希望大家喜欢我和感受到的能量是开心和快乐的。一旦你们觉得不快乐了，或者是不开心了，最好你们不会。那下面就来听这一首非常温柔的情歌。To play